再来看台铁最近举办铁路人员薪资的考试，计共是有297个司机员参加，嘛影响到人力的调度，所以今仔个明仔载2天哦，会有80列次的区间车，佮有区间快车会停驶。南投的集集线这2天哦会全线停驶。台铁嘛启动绿火车的公路客运转乘的服务。 台铁局因为297位司机要参加一年一变的高等事业铁路人员薪资考试，人无够，所以台铁部分的列次受影响，尤其是集集线、初六、初七全部拢停驶，在这边启动绿火车的转乘服务。一个升职考试就可以造成等同于接近依法休假班次停驶的这个效果的时候，我们觉得非常的荒谬。但是今天在这个台铁 转型之前造成这个问题，我想是对这个未来这个杜董事长一个非常大的考验。台铁产业工会秘书长朱迪武讲，台铁的司机员依法休假去考试，也毋过乘客交通环境所受影响，希望台铁伫咧公司化进前，赶紧甲无够的2000人保护到。根据了解，这边受影响的台铁列车总共有86列次的区间车、区间快车，也有彻底的13列次。因为这节线全面停驶2天，台铁伫咧离水站 到车停站启动公车客运转拨的服务。专家认为，台铁除了伫咧明年有退休人员，要安怎增加新人，是未来台铁公司化进程上主要的课题。工时能够跟一般人一样，这些问题基本上运输业是没有办法去配合。可能台铁它变公司化以后，它好好要去思考。交通部长王国材回应讲，这边主要是支线甲部分的区间车减半，而且拢是伫咧离峰的时段，已经甲影响降到上低。不过专家认为，虽然这节线停驶只是短期的问题，但是台铁除了人力，也有票价拢袂当起的问题，希望台铁拢要纳入经营的考虑，才袂影响到台铁的永续经营。记者综合报道。